镜头记录大陆生活。大家好，我是宝岛帅女生阿佳。各位乡亲，我从播放的数据当中看到，好像大家比较喜欢阿佳讲接地气的内容，不喜欢听我讲文化啦。虽然说我有点伤心哦，但是大丈夫能屈能伸，无所谓啊。我今天就带你来到厦门的一个网红打卡点，就是这里清水宫，它可是厦门离飞机最近的地方哦。走，我们去看看 ，Let's go。在这边等吧，等飞机吧。我今天是不会讲文化的。Later。你是不是跟我一样觉得等的有点无聊？要不然我们来逛一下这里好不好，各位乡亲？我今天是不会讲文化的。我来帮大家介绍一下，各位乡亲。首先呢，清水祖师是历史上真实存在过的人啊，他是北宋的高僧，他是福建的永春人。那他这个造桥铺路啊，施药救人，获得非常多人的一个崇敬。那因为他是在安溪的清水岩这个地方修道，所以得道之后呢，大家就叫他清水祖师。其实呢，清水祖师啊，被称之为是安溪铁观音的守护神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啊，他种茶叶需要雨水，需要驱虫，而这两项刚好就是清水祖师的强项。那后来呢，安溪的移民啊，就把清水祖师的信仰带去了宝岛台湾。所以呢，在台湾只要是有供奉清水祖师附近的庙宇，通常呢都是安溪的移民。所以说，清水祖师啊，可以说是风靡我们两岸的男神。哎，好像有声音，好像飞机来了。走，我们去看。华航哎，华航哎呦，看起来好亲切的感觉哦，太好了！今天终于完成这个接地气的任务了。大家也非常高兴的跟大家讲，我们这里是厦门殿前的清水宫，下次来这里不要走错地方哦。今天一点文化都没有讲，非常的接地气，非常好。See you next time。我要再进去看看。